现在的股市真的太疯狂了，不知道大家最近打开股票账户的时候，是不是有一种心惊肉跳的感觉？不是因为跌得惨，而是因为涨得太诡异了。前2天我在看盘的时候，突然听到窗外传来一声急促的救护车警报声，那一瞬间，我看着屏幕上几只红得发紫、走势近乎垂直拉升的所谓 AI 概念股，心里突然咯噔了一下。这哪里是财富的列车，这分明就是这一轮 AI 泡沫破裂前最刺耳的空袭警报。今天这部影片，我不想跟你们聊什么大道理，也不想给你们灌输什么长期主义的鸡汤，因为情况真的非常紧急。我最近和几位在华尔街以及台北资深的外资分析师朋友深聊了一个通宵，大家得出一个非常惊悚的共识：现在市场上有5类股票，或者说5只典型的伪 AI 股，正在疯狂的收割散户的最后一点本金。这些股票甚至可能就在你的账户里，正在被你当成下半辈子的养老金紧紧抱着。这就是为什么我必须紧急录制这部影片，请你现在立刻马上放下手里的事情，甚至可以暂停一下影片，去把你的股票库存调出来，对照我接下来要讲的这5档股票的特征。如果有，我真的建议你认真思考一下，是不是该逃命了。这真的不是危言耸听，资深分析师已经发出了警告，一旦这个泡沫被刺破，这些没有业绩支撑的伪 AI 股，股价不是打折，而是直接打1折，甚至可能直接下市归零。在开始揭露这5档伪 AI 股之前，我想请问一下屏幕前的你，过去这半年，你有没有因为听到 AI 元年、算力爆发这些词，就脑子一热追高买入过股票？如果有，哪怕只买了1股，请在评论区打一个有，让我看看有多少朋友正处于危险的边缘。顺便，如果你不想成为这一轮泡沫的牺牲品，想保住你的血汗钱，现在就动动手指，帮我点个赞，订阅这个频道，并打开小铃铛，因为接下来的内容可能会得罪很多既得利益者，甚至可能会被限流，但我必须说出真相。好，我们直入正题。现在市场上的 AI 热潮让我想起了2000年的互联网泡沫，那时候一家公司只要把名字里加个 com， 股价就能翻10倍。现在呢，一家公司只要在财报会上提一句我们正在拥抱 AI， 股价就能原地起飞。但是各位朋友，你们要搞清楚，辉达 NVIDIA 是真的有 H100芯片，台积电是真的有 CoWoS 封装技术，微软是真的有 OpenAI， 但是你手里的那些股票真的有 AI 吗？这就是我们要警惕的第1档伪 AI 股，那些还在讲 AI PC 和 AI 手机故事，但毛利率却低得可怜的组装厂。请注意，我说的不是那些真正掌握核心零部件的龙头，而是那些处于产业链最底端，却幻想着拥有最高端估值的组装企业。第一，这类公司的典型特征是，他们几十年来都在做同一件事，把别人的芯片、别人的屏幕、别人的机壳组装在一起，赚取那微薄的3%到4%的代工费。但是在这一波 AI 浪潮中，他们突然摇身一变，宣称自己是 AI 算力载体的提供商。朋友们，清醒一点，所谓的 AI PC 在现阶段对于大多数硬件组装厂来说，除了多加一个 Copilot 按键，或者稍微提升一下内存规格，在制造工艺上并没有产生本质的壁垒。这一类股票最可怕的地方在于，市场给了他们哪怕是英伟达才配享有的市盈率，也就是 PE 值，但他们的业绩增长速度却连通胀都跑不赢。资深分析师警告我说，当潮水退去，市场会重新审视这些公司的财报，你会发现他们的营收虽然很大，但利润薄如纸。一旦 AI 热潮稍微降温，或者消费者发现所谓的 AI 手机并没有那么神奇，换机潮不及预期，这些被炒高了5倍甚至10倍的股价会第一个崩盘，因为他们没有护城河。如果你的手里有这种只有组装能力，没有核心技术，却打着 AI 旗号的老牌电子股，而且目前的本益比已经超过50倍甚至80倍，这就是第一个空袭警报。接下来第2档，也是这波行情中欺骗性最强的一类，这就是所谓的套壳 AI 软件股。这类公司通常是做传统软件服务的，或者是做 IT 外包的。他们在 ChatGPT 火了之后，迅速接入了 OpenAI 的 API 接口，做了一个简单的聊天机器人，或者是把现有的客服系统改个名字叫 AI 智能助理，然后就开始大肆宣传自己拥有了自主研发的 AI 大模型。这是一个巨大的谎言。为什么说他们危险？因为他们没有数据壁垒，也没有算法壁垒。他们的产品本质上就是给别人的大模型穿了一层衣服。任何一个懂点编程的大学生，可能花个把礼拜就能做出类似的产品。
各位试想一下，如果 OpenAI 或者是谷歌更新了一个版本，直接覆盖了这些公司的功能，他们还有什么生存空间？这就是硅谷现在常说的被 GPT 毁灭的创业公司。但是在股票市场上，这些公司的股价却还在高位。投资者被那些花里胡哨的演示文稿给骗了，以为他们真的是科技先锋。怎么辨别这类股票？很简单，去看他们的研发费用率。真正的 AI 公司研发投入是巨大的。如果一家公司号称是 AI 领军企业，但它的研发费用占营收的比例只有个位数，甚至比营销费用还低，那毫无疑问，这就是个伪 AI 股。它卖的不是技术，是概念。如果你发现你买的软件股并没有自己的算力中心，也没有顶级的数据科学家团队，只是在不断的发新闻稿蹭热度，那么趁现在还有流动性，赶紧跑。说到这里，我想停下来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在买股票的时候会去看财报里的研发费用吗？还是只听消息面？如果你从来没看过财报，那今天的影片你真的要看到最后，因为后面那3档股票，甚至连财报都是经过美化的陷阱。觉得内容有帮助的朋友，别忘了转发给你的股友，就一个是一个。好，我们继续。第3档必须马上逃离的股票，我称之为面临被 AI 取代风险，却假装在搞 AI 的夕阳产业股。这听起来有点绕，我解释一下。有些行业，比如图片、版权销售、基础的代码外包，或者是低端的翻译服务，他们原本的商业模式正在被生成式 AI 无情的摧毁。按理说，这些公司的股价应该暴跌。但是市场的非理性就在于，这些公司会突然宣布全面转型 AI， 以此来掩盖业务衰退的事实。比如一家做图片素材库的公司，它的核心业务本来是卖摄影师拍的照片，现在 AI 1秒钟能生成1万张图，谁还去买它的图？于是他说，我们现在转型做 AI 图像生成平台。实际上呢，它既没有技术积累，也没有算力支持，这完全是垂死挣扎。这类股票的特征是，过去2-3年的营收和利润已经在持续下滑，基本面已经烂透了，但股价却因为沾上了 AI 的概念，莫名其妙的翻倍。这叫回光返照。资深分析师告诉我，这类股票的下跌往往是最惨烈的，因为他们不仅面临估值的回归，更面临商业模式的彻底崩塌。这不是打1折的问题，这是会不会破产的问题。如果你手里的股票主营业务正在被 AI 快速替代，而管理层除了喊口号，拿不出任何实质性的转型成果，千万不要抱有幻想。哪怕你现在是亏损的，割肉也要走，因为底下的深渊深不见底。紧接着第4档，这是最让散户容易上当的，就是那些常年亏损、依靠蹭热点生存的万能概念股。你们记不记得3年前元宇宙火的时候，他们是元宇宙概念股？2年前 NFT 火的时候，他们是 NFT 概念股，甚至再早一点，区块链火的时候，他们是区块链概念股。现在 AI 火了，他们理所当然的成了 AI 概念股。这种公司在台湾股市和美股的小盘股里非常多，他们通常市值不大，股性非常活泼，一天能涨停，一天能跌停。庄家最喜欢借着这种股票割韭菜，他们会发布各种各样的战略合作公告。今天跟这个大学合作实验室，明天跟那个大厂签署备忘录，但是你仔细去看，这些合作从来没有产生过1分钱的实际利润。如何识别他们？看大股东的动向。这类万能概念股在股价拉高的时候，往往伴随着大股东和高管的精准减持，一边在媒体上大谈 AI 未来，一边在二级市场上疯狂抛售套现。各位朋友，这就是名牌在抢钱啊！如果你发现你关注的那只股票过去5年换了3个赛道，名字改了2次，老板把心思都花在搞市值管理，而不是搞经营上，请把它拉黑。这根本不是投资，这是在赌场里玩老虎机，而且这台老虎机还是被设定好了只能吞币的。讲到这，大家是不是觉得背后发凉？其实股市就是这样，在狂欢的时候，很少有人愿意听这种逆耳的忠言。但是作为一名内容创作者，我有责任把风险提示到位。现在我们来到了最关键也是最隐蔽的第5档伪 AI 股。这档股票甚至骗过很多专业机构，那就是资本开支巨大但变现遥遥无期的盲目扩张股。这类公司可能真的有技术，也真的在买显卡建数据中心，看起来很正规，对吧？但是商业的本质是要赚钱。现在市场上有一批公司，为了证明自己是 AI 公司，不计成本的进行资本开支，疯狂购买 GPU。但是他们的应用场景非常模糊，他们不知道买了这些算力要干什么，只是为了拥有算力而买算力。这就好比一家餐厅花了几千万装修厨房，买了世界顶级的厨具，但是却不知道要做什么菜，也不知道卖给谁。
资深分析师警告 ，A 基础设施的折旧速度是非常快的。H100芯片现在很贵，但也许2年后就被更强的芯片取代了。如果这些公司不能在短时间内找到盈利模式，巨额的折旧费用会直接吞噬掉所有的利润，甚至导致巨大的亏损。我们看到很多二线云厂商，或者是一些跨界做算力租赁的公司，现在估值炒到了天上去，但是你问他，你的客户是谁？你的续费率是多少？你的电费成本如何覆盖？他们答不上来，这就是典型的资产泡沫。如果你手里的股票属于这种疯狂烧钱但收入增长极不匹配的公司，你要非常小心。一旦市场开始质疑 AI 的投入产出比 ROE 这类重资产低回报的公司，股价会经历戴维斯双杀，那就是业绩杀和估值杀同时到来。好了，这5档伪 AI 股我们都盘点了一遍，没有核心技术的组装厂，好客的软件商，业务被取代的夕阳股，蹭热点的万能装股，以及盲目烧钱的伪基建股。听到这里，有些朋友可能会说，哎呀，那我怎么知道我手里的股票是不是这一类？他们的代码我也背不下来啊。其实判断的方法核心只有一个回归常识。当你买入一只 AI 股票的时候，问自己3个问题。第一，它的 AI 技术是自己的还是借来的？第二，它的 AI 产品真的有人愿意付费买单吗？还是只是免费试用？第三，它的股价上涨是因为业绩真的兑现了，还是仅仅因为它是概念股？投资是一场修行，更是一场对人性的考验。在泡沫盛宴中保持清醒是最难的。看着别人的垃圾股天天涨停，自己手里的优质股纹丝不动，那种煎熬我懂。但是历史无数次告诉我们，泡沫破裂的那一刻，才是财富真正转移的时候。那些在潮水退去时还在裸泳的人，将会付出惨痛的代价；而那些提前离场、手握现金等待机会的人，将会迎来遍地黄金的抄底时刻。我希望我的观众都是后者。今天这部影片如果让你感到了一丝丝的不安，那么我的目的就达到了，因为这种不安可能会帮你保住几十万甚至几百万的资产。最后，我想给大家一个具体的行动建议。看完这部影片后，花1个小时把你的持仓股票一只一只的过一遍，去查一下他们的研发占比，去看看大股东最近有没有减持，去读一下他们最新的财报会议纪要，看看里面到底有多少实质性的内容，有多少是空话套话。如果你发现手里真的有我说的这5类股票，不要犹豫，设定一个止损线，或者逢高减仓。别忘了，在股市里活下来，永远比赚得快更重要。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警示作用，请一定不要吝啬你的点赞，这会帮助 YouTube 的算法把这部影片推荐给更多需要看到的人。也许你的一个转发就能挽救你朋友的钱包。这里是专注于带你看清财富真相的频道。如果你想知道在避开这些伪 AI 股之后，到底哪些公司才是真正的 AI 真龙，真正值得我们长期持有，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想看真龙。如果留言超过500条，我会在下一期影片里深度解析我认为可以持有10年的真正 AI 霸主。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影片不见不散。